欢迎收看老师陪你教数学。那我们在这一集呢，要来讨论这个非常常见、非常经典的问题哈。五对夫妇中呢，挑选四人哈，挑出的人选里至少有两人是一对夫妇，有几种挑法？第二小题是在讲说，这个如果没有夫妇同时中选的话，又会是几种选法？那就好像我们前面有一集在讨论那个六个格子排成一列的填色问题啊，我们那个时候等于说完整的讨论了。所谓的这个已经知道用的是某三色，跟用了三色但是不知道是哪三色，还有这个刚好用了三色，也就是说你用三色但不允许你没用完，一定要把三色全用上，和刚好用了某三色，就刚好用某三色和刚好用三色也不一样。我们把所有的情况都列出来，让学生看到说，哦，这种情况跟那种情况是不一样的情况哦。然后如果是这个题目这样问的话，我们要讨论清楚的话是哪一种跟哪一种去加或扣、哦、那在这里也是一样、哦、两个小题各有问一个问题，但是我们要做的并不是说第一个小题的话它的答案是长什么样子，第二个小题是长什么样子，而是我们干脆把它所有的情形全部都拿来讨论看看。我全部挑四个，十个人挑四个、哦、是210，这没有问题、哦、如果是刚好零对夫妇呢、哦、就是说我这选的四个人里面都没有人是夫妇、哦、那有两个方法，我们接下来都一样有两个方法做，让大家看一下两个方法各自写起来会怎么样子、哦、一个是说我一个一个挑，一个是说我用 C 几取几的角度去想、哦、那所以我如果说是零对夫妇的话会怎么样，等于说其实代表说我选的这四个人分属于四对夫妇，所以我在四对夫妇五对夫妇里面选四对，就是这四对夫妇每一对要出一个人，所以每一对都会有两个选择，就是男的还是女的出来这样子、哦、那所以就会有一个 C5 取四乘上2乘2乘2乘2、哦、80种。或者我说呢，我是用一个一个挑的，一个一个挑的话我第一个可以随便挑，第二个在选的时候就不能选跟第一个就是是伴侣的另外一方嘛，所以我第二个在选的时候不是9个选择、哦、剩8个选择而已，第三个人要选的时候呢，就是等于说前两个和他们的伴侣、哦、有四个不选，所以我剩6个选择。那你会看到我是10乘8乘6乘4。那很多学生在做这个计算的时候、哦、他如果用方法2的话，他会漏除这个最后的4阶、哦。因为10乘8乘6乘4不是答案、哦、要再除4阶才是答案，为什么呢？那这就是我们前面不时会提到的这个选了又选是为有差异、哦、选了又选、哦、视为是相异的，什么意思呢？比如说我去早餐店买这个早餐，蛋饼5种，饮料4种，我蛋饼5种里选一种，饮料4种里也选一种，那所以我有几种买法，5乘以4，对不对？好，那如果今天我说我去早餐店买早餐，我要买两种蛋饼，两种不一样的蛋饼，但是饮料没有买，我要买两种不一样的蛋饼，那我有几种买法？你说我第一个选择我有五种蛋饼可以挑嘛，所以有一个五。第二个在选的时候呢，我剩四种蛋饼可以挑了嘛，所以乘一个四，这样是五乘四，对不对？就不对哦，为什么呢？因为第一种蛋饼跟第二种蛋饼，比如说我第一个买鲔鱼，第二个买cheese， 跟我第一个买 cheese 第二个买鲔鱼是一样的，所以当你写下5乘以4的时候，它对应到的那个情境是前5种跟后4种是来自就是选不一样意义的。好，所以我如果说今天是两个人，这两个人要吃不一样的，小明在5种中选一个，然后小华在4种中选一个，就5乘4对，为什么呢？因为小明吃跟小华吃不一样。可是如果说我一个人要选两个蛋饼，那我先选一种再选一种，这个五乘四呢就要除以二，因为我一个人吃这两种蛋饼就没有分别。所以说我们这里齁，如果你说我第一个有十种选择，第二个八种，第三个六种，第四个四种，这样子选的时候呢，当你没有除这个四阶，你预设这四个位置有不同的意义，所以配对起来就是是这样子。但实际上它没有不同的意义嘛，所以它可以任意的对调，在每四阶24种里面视为一种，所以它最后会除一个四阶才会跟上面一样。那我们来看，如果我是恰一对夫妇，
那也就是说，我选四个人，这四个里面有两个是夫妇，另外两个都不是哦，是各自的。那一样两种算法，第一种算法呢，我会有一对是夫妇嘛，所以我总共五对夫妇里面哪一对是被我两个人一起选中的，然后另外我还要再挑两对是只出一个的嘛，然后会有另外两对是都没有派来的嘛，所以我 C 五取一哈，哪一对夫妇是我要两个一起来的？然后在 C 四取二，这里呢，哎，留意一件事情哦。你看我这个 C 四取二，我可不可以写？哦，第一个哪两对夫妇，哪一对夫妇是两个一起来嘛？然后接着怎么样？我再从剩下四个里面再选一个，再选一个。所以我这里可不可以写四乘以三呢？不行哦，为什么？因为刚刚讲的，选了又选，四维有分别。可是我现在在这五对夫妇里面哈，我要选两个是，这两对都是派一个人来的。所以这两对是对调是没有差的，就是我先选甲这对夫妇，他们派一个人来，再选乙这对夫妇，跟我先选了乙再选甲是同一回事。所以这个 C 四取二不能写成四乘三。然后呢，好，所以最后就是说，那这两组里面哈，各自是来男生还是来女生？来男生还是来女生？乘起来是120。我们来看方法二，一样是用一个一个挑啊，第一个随便，第一个随便。第二个呢，哎，就挑那个第一个的另一半，所以第二个就只有一种选择。第三个呢，哦，就再从剩下的八个人里面随便挑一个。第四个呢，哎，刚才挑的那个他的另一半我不要的嘛，因为我已经有一对了嘛，对不对？所以我在剩下的六个里面再挑一个。好，那你现在看到的是，好，这个十乘一乘八乘六。那我现在刚才你已经看到了，好，没关系。好，分母会有二阶、二阶、二阶。按个暂停，问自己一下，这些二阶在除什么？你能不能想清楚？哦，我先随便挑一个，任意挑，然后我选了一个他的另一半嘛，我再从剩下八个里面任意挑一个，然后他的另一半就不选了，所以我在剩下六个里面再挑一个，然后我写另 from。哦，然后我说我在这里除了二阶、二阶、二阶，哎呀，那这样子这个二阶、二阶、二阶是什么意思？除什么意思的？好，那不知道你有没有想清楚哦？我们来看看哈，所以这样子是除什么意思的呢？啊，第一个二阶是来自我这里画的这个，也就是说我先挑了甲，再挑甲的另一半，没得选就挑甲的另一半。那我一开始不是十个人任意选择吗？所以我一开始说不定挑的就是甲的另一半哦，也在这十个选项里面嘛，然后没得选，挑了甲，对不对？那其实呢，这两个人的顺序对调是没有差的啊。我最后就是把他们两个都挑出来嘛，所以其实这两个位置是可以对调的哦。然后我们这个是不是在剩下八个里面任意挑一个？你可能挑到乙嘛，然后乙的另一半不挑，再从剩下里面再挑一个，你可能挑到丙。那我也有可能在这八个里面就先挑到丙啊，然后丙的另一半不挑又挑到乙嘛，所以这两个也是可以对调的。好，那这解释了。第二个二阶，那你会发现哈，如果我第三个二阶不除，它就会变成是240哦，那是不对的，那是不对的。那所以我们的确是要除这个第三个二阶，问题是它到底是什么？我们刚刚一直在讲，就是说这个选了又选四维有差异。其实我先选这两个要那个就是不要另一半的，再选这一组要另一半的。跟先选要这组要另一半的，再选不要另一半的，好，这两种顺序对调也没有差，好，所以在这里就是还有一个二阶，就是来自于这边哈，所以也是120，好，那我们再来看哦，如果我今天从十个人之中挑四个人，啊，五对夫妻之中挑四个人，我这四个人刚好选到的就是两对夫妻，那会怎么样呢？哦，那一样，我们如果选择用那个是哪一对夫妻的方式先下手。那五对夫妻中选两对嘛，这两对选到了就两个人都来哦，所以你会发现只有十种。如果我一个一个选，第一个随便，第二个选第一个的伴侣，第三个从剩下八个人挑一个，第四个选他的伴侣，那会怎么样？哎，就是你现在看到这样子哈，就是这两个可以对调，这两个可以对调，哎，这两组又可以对调，哦，那它就会是十种，哦，它就有点像我下面写说四对答。这个单淘汰赛嘛，就是
因为你 A 跟 B 同一场，那你先 A 先写 A 再写 B 和先写 B 再写 A 是一样的意思。好，那你 A B 一场 ，C D 一场，那其实这一组跟这一组谁先谁后也没有差。所以呢，我们这个这样就讨论完全部的情况了啦。好，就是说你四个人，要不然就都是夫妻，要不然就有一对，要不然就没有嘛。好，那你会发现它合起来有吗？刚好是怎么样？十加一百二加八十是两百一。然后我们就来回答问题。题目的第一个是说，至少有一对是夫妻，也就是要恰一对和恰两对。好，那你看我们这个在之前我刚刚讲那个六个格子排列的时候，我就说你要分清楚，你现在是在讨论恰一对，而不是在讲有一对。你如果说有一对夫妻，那也可以是两对，对不对？所以说有一对是夫妻，至少有一对是夫妻的话是怎么样？恰一对加恰两对，这是方法一。方法二呢？那你看我们这个第一个选项是写已知 AA 有选上，这就是对应到这我们前面讲的是已知某一对，已知某一对有选上，那也就从剩下的八个人里再选两个。要注意哦，我这个情况下我没有排除这 C8 取2里也有可能刚好是一对哦。好，就是我刚刚讲恰一对就一定是只有一对，可是我现在做的是有一对的话呢，那有一对其实也有可能有两对，那我不用排除哦。那我们等一下再来扣哦，等一下再来扣。所以已知有某一对是这样子，那如果是已知有一对呢，你就会把它哦，那哪一对啊？所以你会乘上五嘛，好、哦，因为有五对夫妇嘛，所以你会乘上一个 C 5取一。可是这个时候就会有重叠，好、哦，如果那个忘了的话哈、哦，强烈建议你回去看那个六个格子排一排的那个在。加法原理和乘法原理进阶的那个单元齁。就是说我已知大 A 小 A 有选上的这个 C8 取2种里面齁。我其实没有排除它可能有齁。最后是这样子。就是我的第二组第三第四人啊也刚好是一对。这样。那当然我也没有排除大 A 小 A 和大 C 小 C 齁。就是我这个 C8 取2个里面有可能刚好有两对的很多。齁有四种。当我把它乘以，我们不是在乘以五嘛，就是乘以这个 C 五取一哈，我把它乘以五，乘以五是因为我也可能一开始不是锁定 A， 我是锁定 BB， 可是怎么样呢？在已知大 B 小 B 有一起选中的时候，它也有可能其实是怎么样？后来的这个 C 八取二里面哈，又给我选到大 A 小 A， 以及对不对？哦，这里也会有四个啦，我们就不全列了。那再写一个就好哦。那也有可能我一开始先锁定大 C 小 C 的结果，我又给我选到大 A 小 A， 或者是大 B 小 B。那你就会发现啊，就是说，好，所以两组夫妇的这种情况哦，在 A 这里会选到 B， 这里也都会选，在 C 这里选到 CA 也会选到 AC， 有 CB 也有 BC。哦，那所以就是说，只要是两对夫妇都有选到的话，当我把这个一去乘以五的时候，会让所有的两对夫妇一起选中的情况全部都多被算一次，所以要全部都被扣一次，要扣几个呢？那总共五对夫妇有两对夫妇被选到有 C 五取二种，每一种都被我多算一次，所以我总共会扣十 C 五取二就十个。如果用这个方式写，就会变成28乘以5，然后扣掉10乘以1，10乘以1，那这样子的话是130。所以这题的答案，第一题的答案，如果你是用恰一对加恰两对合起来是120加10，如果你是用方法2这种已知有一对的方式去算的话，你是算140减10也可以。那就是在这里呢，这个讨论这一题。